是我不想写的半解释，不许别人修改一个字，默许都骂我固执，不怎么绅士，礼貌的点头敷衍了事。你是我不想写的半解释，是再一次的欲言又止，写满你名字的纸被眼泪弄湿，如果这一次能一笑了之。你是我不想写的半解释，